录下来，所以哦，刚刚几个动作，请各位就自己再把影片稍微看一下啊。最后，当然你这个做出来的这个图哦，你甚至可以把它 Ctrl C。如果你要到那个 PowerPoint 里面秀的话，就 Ctrl V 贴过去就好了，它就会在 PowerPoint 里面变成一个图，可以让你直接就是要做简报的时候，我是觉得看人家假设你给人家这样一个数字显示出来哦。跟看到一个像的图哦，应该是看到这个图，大家会觉得哇，哦，我了解你的意思了。可是如果你假设给人家这样一堆东西啦，说真的哦，光看到这些资料哦，可能心就很烦闷了，有没有？这什么东西啊？OK，所以你们老板其实想要看到，并不是原始资料，他是想要看到的是你整理后的一个直觉的一个资料。那这里面当然呢。我刚刚是用了一个所谓的折线图，哦，比如说这边有个按右键，这边有个变更图表类型，啊，其实表格的图表类型有这么多啦，那其实当然比较常用的，一般如果跟时间数量有关的哈，通常会用所谓的折线图，哦，如果跟数量有关的话，会用直条图或横条图，啊，如果跟比例有关系的，其实可以用圆形图，啊，至于其他底下还有很多类型的图哦。哎，各位如果有需求，也可以去再使用看看啊。反正这些其实都好东西了哦。那我们这个范例没有要讲那么复杂，所以我们大概折线图第一个 OK 哦，然后你把它先完成。那第二个问题是希望怎么样？哎，如果我希望统计出第二个问题哦，所以感觉得出来哦，这个在。这个科批上任的这几年，好像哎，治安是有变，如果以账面数字来看，嗯，它好像治安是有变好，哦，那为什么变好？其实背后还可以有很多去探讨了，这个可能就跟我们这上课无关的了哦。如果你们有兴趣，可以自己再找一下网络资料哦。好，那第二个是哪一区的治安切到最多？哪一区？那我讲过了哦。以后你要做统计分析，第一个你先看原始资料里面有没有这个栏位。哪一区？那区这个资料里面呢，到底有没有？你想说，哎，区这个里面有没有区这个栏位？哎，没有哎，但是有一个栏位比较接近，什么栏位呢？哦，就是发生地点。哎，发生地点里面的话，哈，它其实是有一个资料，有没有？台北市哪一区？哎，而且它位置好像刚好都固定的，而且刚好前面都是。台北市三个字，所以它应该的位置是在第四、第五、第六，有没有？从第四个字开始取三个字就可以了。所以哦，接下来哦，我们可以在这边哦，再增加一个栏位，就是所谓的区。那区的话取出来的方式，这个是刚区的取出来哦。所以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这个要做出一个所谓的圆形图哦，然后或者是直条图啦，统计一下。那我们要怎么样取出这个栏位哦？首先的话呢，第一个，请你在这个地址前面要按右键哦，插入一个栏位，因为没有区这个栏位，所以我在这边再增加一个栏位叫区。好，那怎么取？很简单嘛，其实哦，前面有做过，就是插入文字里面用，因为在中间嘛，它不是左边，OK，所以我们可以用什么 middle 函数，mid，然后呢？这个地点给它从第三不第四个字取几个字取三个字，哎刚好就是哪一区嘛，OK 按确定，那向下填满看一下，那理论上哈，只要这个地址没有错误，比如说它少区这个资料的话，理论上应该是 OK 的啦。好，哎那你会发现马上呢，它就会帮我把哪一区哦。全部都先摘到这个栏位了。那如果我想知道说到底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是最多的，哎，而且我希望呈现出来是一个比例的，就是说哪一个区多，那就是有点像一个圆饼圆形图好了，哎，那它就会那个饼比较大，甚至哈，我还希望说呢，那个饼哦，哎，可不可以帮我把它拉出来？像这边有一个拉出来状态，你会发现哎。中山区治安最差，那可不可以这个饼哦，可以帮我凸显出来，有没有？哎，拉出来一点点，让我知道哦，
这个就是治安相对是比较差的地区。OK 哈、哦，好，那我要怎么做？再来的话呢，第一个，请各位插入一栏，就是区嘛，哦 ，OK， 这有了嘛，哈、哦。那第二个呢，所以、哦、你会发现枢纽分析表在用起来还蛮容易的，就是你要，统计分析之前，如果没有那个栏位，反正你就想办法把它变出来就好了，这应该是最简单的，因为我看很多坊间的书籍讲到枢纽分析表，哇，一本写的比一本还要难理解，为什么每个写的都好复杂？后来我发现哦，一个很直观的一个使用方法就是这样的。如果你要统计分析哪一类的资料，第一个啦哈、哦，你就先把那个栏位变出来就对了啊、哦。比如像刚刚什么，刚刚那个年嘛哈、哦，所以刚刚没有哎，我这个好像是用到啊、哦，我这个是用范例，那应该在这里。好，所以第一个啦，反正就是在这个地点啊，插入一个，按右键插入，这边是区。好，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什么，把这个资料呢，再利用那个 MID 函数，哦，这个第四个字取三个字，这样就 OK 的，然后向下填满。好，第一步，第二步的话就是插入枢纽分析表，然后它会先。你游标放在这个范围里面就可以了，它很聪明，它会去侦测说，哦，从这个范围延伸出的左上跟右下到底在哪里，所以它会帮你整个选起来，有没有发现这个选的范围就选全部了，然后按确定，好，这个范围没错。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哦，这里面的话呢就会出现什么，理论上因为我刚刚不是多了一个栏位叫做区，如果有这个栏位的话呢，理论上哦应该在这一边呢也会出现有一个叫区的栏位，不过请各位仔细看一下，哎，发生一件事，应该是发生地点，我刚刚前面不是多增加了一个区吗？哎，奇怪了，那为什么现在没有呢？哎，哦，不知道各位有没有遇过啦，如果你以前有用过枢纽分析表的话，你应该就会知道了。其实枢纽分析表哦有一个特性。什么特性？就是说，如果你现在你刚刚用过枢纽分析表，它就会帮你把它记下来了，也就是它会放在快取 catch 里面。所以哦，如果你刚刚又在增加在原始资料里面做变动，比如说我刚刚变动多增加一个什么，增加一个区哦，跟各位讲哦，它不会自动帮你更新。那你想说，老师那不能更新的话，那我怎么办？哦，没关系，你要手动更新。也就是你增加这个动作它没有出现，对不对？没关系，请你记得哦，在枢纽分析表工具里面哦，有一个切过来哦，分析的地方这边有一个叫重新整理，也就是说哦，如果刚刚那个区没出现，那你就怎么样按下分析里面的重新整理，那什么意思哦？因为那个快取的资料里面不是最新的，那你就是什么重新再帮它重新再漏一次，它就会出现了。所以你看到这边没有的，重新整理一下，有没有发现？当我按下重新整理的时候，奇妙的事情发生了，它刚刚这个区就会出现了。这个蛮重要的，万一有些同学不太熟悉它，就奇怪，做了一些资料更新，它没有出现，它就很奇怪，老是要坏掉是不是？没有啦。你要按重新整理，啊，这个也蛮特别的。这个如果没有特别说，我发现应该有同学应该会不知道该怎么办。好，特别说重新整理一下 ，OK， 这个很重要，因为你如果等一下又再增加一个栏位又没出现，你要记得重新整理哈。然后再来怎么统计，很简单，区拉到列，区拉到值。那因为值里面啊，那个区里面一样是什么哪一区嘛，比如说士林区、大同区啊，它就帮你计数了，有没有？这边有个计数，计数是算几个，那也就是说它算完之后哦，它就会自动帮你统计出来了，然后你会发现哦，士林区是376，大同区175，其实可以看出来哦，大概的一个数量就已经呈现出来，可是哦。你想说，老师，可是我希望哦，其实我主要是想知道到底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最差啊？哪一区对窃盗案件窃盗是最差的，就是那个治安最差。
所以我希望排序，有没有？接下来的话哦，请各位注意一下哦，如果你要排序的话，请你把游标放在 B4 里面，哦，然后呢，找到上方有所谓的资料，资料里面有 A 到 Z 跟 Z 到 A， 那你可以怎么样？哎，比如说你要把数量多的排到前面的话，哎，那你就按什么？按 Z 到 A， 按一下，有没有发现？其实很简单的一个动作哦，它就会帮你把什么？把这个顺序有没有从大的排到小的，这样就一目了然。有没有中山区哦，它的数量最多；大同区它的数量最少。而且当然你如果不排序，你要看出那个治安好坏，说真的也很难呐。所以你要给老板看到这个数字都没有排序，他一定骂你说。那、啊、你为什么不把它排一下？我这样看就很清楚了，对不对 ？OK， 所以哦，排序很重要哦。所以以后我们刚刚有没有除了可以用什么？哎，这个叫筛选 ，OK， 这个叫筛选。啊，排序的话就游标放在 B4， 找到资料里面的 Z 到 A 或 A 到 Z。当然你相反的啦，如果你想知道说哦，治安好的排前面，治安差的排后面的话。那你就按一下，你会发现啊、哦，原来台北市哦窃盗案件最少的，居然是在大同区耶。哎，那想说大同区隔壁不是万华区，而且大同区好像跟万华区一样老旧的感觉，因为其实大稻埕嘛哦，也是一样很传统。为什么万华区的治安就是比较差一点，大同区？的治安就是相对好一点的，这个其实哦，我们重点不是讨论这个啦。不过其实如果你们有去大稻埕走走看的话，有没有大稻埕嘛？你会发现哦，大稻埕那个地方感觉跟万华很不一样哎，因为大稻埕感觉哦，他们商家之间彼此好像都互相会有联系，而且互相好像都会办一些怎么讲？好像彼此之间都有互相有认识的感觉吧，哈，所以因为这样，而且很多都是一楼平房，所以其实哦，如果假设有这个治安的问题，也许他们会不会互相通报了？我的猜想这样，所以如果知道的同学可以，自己再去了解一下 ，OK 啊，这个其实最后我们主要是把那个排序一下，高的排在上面，低的排在下面，啊，最后呢一样。请你把那个什么比例画出来，那、啊、比例怎么画出来？一样，切换到哪里呢？枢纽分析工具有没有？分析有没有？刚刚是在资料哈，现在把它再切回来，切到分析。分析里面的话哦，一样哦，枢纽分析图，因为我想要在这边画一个图哦，然后这个图哦，我希望画出来呢，哎，是老板一看就很清楚的。然后最好是把他要强调的治安最差那一块凸显出来哦，那他怎么画？其实哦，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什么？你直接按下枢纽分析图找，只要跟比例有关的，那你就要知道什么？哎，你用哪一个比较好？用圆形图，有没有啊？当然有立体的，有平面的啦。不过我们不要换弄那么复杂啦，甚至还有个圆环啊，环什么？这个其他的这个什么环圈图啦等等的啊，或者甚至还有子母图啦，我们不要弄，我们用这个圆形图平面的 ，OK， 按确定，好，这样的话就显示出来了。但是哈、哦，其实圆形图啊、哦，最大的麻烦是这样啊，就是说哈、哦，它虽然有给你一个比例的图，但是哈、哦，一般直觉同学就会说，老师。那为什么这边上面没有任何的标签让我知道说原来这一块就是中山区？除非说我游标放上去之后呢，我才知道说哦，原来哦这个地方是中山区。但问题如果将来我放在 PPT 上面的话，或者列印出来的时候，那上面都没有啊，那这很麻烦呢。我可不可以把这边上面的标签放在这上面？有没有什么方式？哦，跟各位讲哦，原型图很好用。但是最大的缺点就是预设不会给你上面的标签，那你想说怎么自己做？很简单，记得哦，请你按滑鼠右键，这边会出现什么？新增资料标签，
新增资料标签里面哦，其实有两个选项啊。我是建议哦，如果你要新增标签，你请你选择下面这一个新增资料图说文字，是比较简单的。当然上面那个新增资料标签也可以啦，只是说它那个做出来的标签会比较复杂。OK 哈、哦，所以呢，我们就直接什么，这边按右键，新增资料标签啊，新增图说文字，按下去就可以了。那你可以看到哦，它马上就在标签有没有，在这个比例上面呢，把标签放在这里，告诉你说哦，这一块啦哈、哦，就是中山区，比例是多少啊？告诉你一下，哎，那这样相对就清楚了。所以上面这个标题你也可以改一下，这个叫什么？叫做各区好了哈、哦。各区比例图啊，比例统计好了 ，OK， 好，类似，好，然后呢，你可以在上面一样哦，把这个颜色换一下，字放大一下，哦，这样子，然后再把它放上面一点点哦，不要重叠到，字，它最后呢，甚至连这个东西叫这个叫图例啊，图例你也可以什么，把它点一下 ，delete 掉，因为不需要，上面都有标签的，那我们就可以很快就做出一个所谓的圆形的统计图啊，最后呢，你会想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把那个中山区特别凸显出来？那、啊、怎么把它？你们有点像饼哦，把它拉出来。接下来最简单的方法是，记得哦，先点一下这个整个圆形图。第二个是点你要拉出来那一个区块，比如说我要点中山区哈、哦，先一点全部，二点中山区。三，请你把它按住不要放，往外拖拉，这个区块就出来了。啊，你要拉回去很简单嘛，一点全部，二再点这个区块，三再把它拉回来，它又恢复了。OK， 所以特别注意哦，圆形图哦，大概这样做其实就还蛮简单的，很快速哦。所以刚刚重点再回顾一下，一先把它统计出来，二的话呢做排序，游标放 B4， 资料里面的 Z 到 A。三的话呢，就是在分析里面插入枢纽分析表，那最后记得按右键哦，这边有个叫什么插入资料标签，把它图说文字加上来，这样 OK 了。那画面呢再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哦。也就第二个问题就是帮我统计分析各区哪一区的治安哦比例相对的数量是比较多的啦。OK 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